你放手！你跟你爸说，我回娘家住几天，等我生了我再来。小妈，这都大半夜了，你万一路上跟我胎气怎么办呢？你现在知道我要动胎气啊？你早干嘛去了？小妈，你别走，实在不行，我回妈妈那里吧。哎，你不能走啊！你要走了，别人还以为我容不下你呢。我走。小妈，对不起。怎么了？怎么了？我在房间就听见你们在这吵吵吵。爸爸，你快劝劝小妈，小妈要回娘家了。老婆，怎么突然要回娘家了？我为什么回娘家？你问你女儿，她干了什么？怎么了，小米？爸爸，我晚上睡觉打呼噜，吵到小妈睡不好。老婆，就这点小事啊？这哪叫小事啊！她一个10几岁的姑娘啊，那个鼾声打得跟打雷一样，吵得人整宿睡不着觉啊！爸爸，你让小妈别走，这都大半夜了，要不我打电话叫妈妈来接我去妈妈呢。你不能走啊！你要走了，人家亲戚捅我脊梁骨，说我容不下你这个后来的。不会的。好，别吵了啊！小米，你先回房间。爸爸，快叫小妈别走，你们好好说。好的，你先回去啊。好。哎呀，老婆，来消消气，先坐下啊。哎，老婆，也不是我说你，小米啊，本来一直都是他妈妈在带着的，这好不容易放暑假过来住2天，你就开始嫌弃他了。我哪是嫌弃他呀？自从他来了之后，我都没有睡过一个好觉啊！我这肚子都这么大了，我都要生了。我是你老婆，我肚子这个也是你的孩子，你不能光心疼他一个吧？老婆，我都心疼。哎呀，其实跟你说实话吧，老婆，我也听着声音确实也大，但是她是我女儿，我也不好说，对不对？我跟你说了，这就是毛病，你要带她去看看，不然咱们这个日子还过不了啊！老婆，你打呼噜这怎么看呀？你找你那个同学啊，他叫什么包子的，他不是在养老院做护工吗？你找他去啊！我同学他是养老院做护工没错，但他懂怎么治打呼噜吗？所以说你是个猪脑子啊！他在养老院做护工，他们养老院老人那么多，个个都打呼，他肯定有办法呀！老婆，你说的也有道理，那行，那我明天早上给他打电话。你还等明天啊？行，那你明天去我娘家接我。好。老婆，哎呀，你消消气嘛，别动不动就回娘家。那我现在打行不？那你打呀！哎呀，好，来，兄弟你坐。强哥，这大半夜急急忙忙的，你把我叫过来，这是干嘛呢？兄弟，我觉得做男人真的太难了。你没结婚，你不知道。不是，这有啥难的呀？说话这么严重。你不是知道我是个2婚吗？我现在老婆啊，她怀着孕，然后我之前前妻生的女儿，她放暑假过来住几天。然后我老婆啊，嫌我女儿打呼噜声音太大了，吵得她没法睡觉。这刚才在闹着要离婚呢。就因为一个打呼噜，把事情闹得这么严重，这事还不大呀？哎呀，打呼噜这个东西，对我们内行来说，那就是小问题，很好解决的啊！兄弟，那有什么办法？这样，家里有没有生姜？有，你去给我拿一个，一会儿这小办法就给你把问题全部都解决了。哎，好，我去拿。去。这家家户户都有这个生姜，但如果你还只是拿它来炒菜的话，那你就亏大了。这个生姜对我们打呼噜可是有大用处的。打呼噜啊，虽然是个小问题，但是它会影响到咱们家里人休息的时间，久了也会影响到他们的健康。尤其是家里有小孩的，打呼噜会影响他的注意力，导致他的成绩直线下滑。所以咱们呀，一定要把这个问题给他解决了。99%的人那都不知道，只需要一个简单的小方法，就可以让那烦人的呼噜声瞬间熄火。如果您的枕边人或者咱们家里人每晚都鼾声如雷，吵着您翻来覆去睡不着觉，根本没有办法好好的休息，那今天呢，我就免费的分享一个小技巧，让你每天晚上都能睡一个好觉。为了防止这条视频以后找不到，您可以先点一个小红心以及一个大拇指，咱们先收藏起来，并且呢转发给咱们家里的身边人和朋友们啊，咱们一起来帮助更多的人。大家好，我叫包子，大学学的呢就是这个耳鼻喉科，毕业以后呢，为了小时候的理想，在养老院当起了护工，这一干呢就是8年。我相信10个人里面有11个人
都不知道打呼噜的真正原因，既不是喉咙的问题，那也不是舌头在捣乱，更和睡姿没有太大的关系。咱们得找到问题的根源，才能彻底的解决。我一直强调，打呼噜的本质是鼻腔太窄，空气没办法顺畅流通，只能被迫用嘴巴呼吸，那自然而然就会打呼噜。如果您家里人有人鼾声如雷，先别劲儿去做各种各样的检查，您只需要用我接下来分享的这个小办法，不用花钱，也不用费太大的劲儿，顺其自然的就可以把咱们这个给改善掉了。我给打呼噜的家人们用的就是这个小小的止鼾器，就这个东西，您可别看它小它可不是智商税。上面呢有2颗小磁石，它能够轻轻的撑开，从中间呢把鼻腔给扩开，让空气的流量大大的增加，让你一整晚都能够呼吸顺畅。第二，起床以后喉咙也不干了，整个人都是精神饱满，容光焕发。而且呢，它用的是柔软的硅胶材质，戴起来特别的舒服，平时携带起来呢也比较的方便，不管是出差还是旅游，随手把它放到包里面、口袋里面，随时随地的都能睡个好觉。最关键的呢，它清洁起来也是很简单很方便，用水一冲就干净了，还能够循环使用。如果咱们家里有人打呼噜，真的建议多备几个。如果孩子在学校的宿舍，你也可以让他给打呼噜的室友带上几个。如果你也想试试这个止鼾器，不知道去哪儿购买，或者是担心买错了，可以点击我的头像去看一下。头下上方呢有一个商品橱窗，里面就有这个小小的止鼾器。咱们用上之后呢，让你一整晚都能够睡上一个踏实的好觉。下方直播间也正在讲解。戴总，住家保姆还在招呢，您放心，一定给您招到位。哎，美女，你包没拿啊？还真是我的包，谢谢你啊。这个玉佩怎么跟戴总的一模一样？难道他就是戴总找了20多年的青梅竹马？美女啊，你的包。谢谢你啊，小姑娘。不客气，手都给我提酸了，我走了。等一下，小姑娘，我可以问你一个问题吗？你这玉佩挺好看的，哪来的呀？这玉佩好看吧？它可是我的青梅竹马送给我的，它一块我一块，我从小都戴着。果然是他。小姑娘，你怎么年纪轻轻的在外面捡瓶子呀？我这次来城里就是找我这个青梅竹马的，我们20多年没见了。不过我这带着个孩子，工作也不好找，所以平时没事就只能做做兼职，捡捡瓶子了。小姑娘，你有孩子了？对呀，都5岁了呢，小男孩。要不这样，姑娘，我给你介绍份工作吧。我们老板正在招住家保姆呢。行啊，美女，保姆我能干呀，洗衣做饭拖地我啥都会。那行，你跟我走吧。哎，遇上好人了。进来吧。老板，这位是新来的住家保姆，以后就由她来照顾您的饮食起居了。老板你好。你好，会做饭吧？那肯定会啊。老板，其实我是重庆的，我还会做川菜。你也是重庆的，那咱俩还是老乡啊，川菜我吃得惯。这么巧呢？老板，你再看看他到底行不行？不用看了，你安排就行啊。不是的，老板，你再看看。小姑娘，你这个老板，他叫龙丹丹，家里还有个5岁的孩子呢。是啊，老板，所以我挺需要这份工作的，你给我个机会呗。丹丹，你已经有孩子了？是啊，老板。丹丹，我找了你20多年，你怎么能自己结婚了呢？老板，您觉得丹丹能胜任这份保姆的工作吗？可以吗，老板？行，你被录取了。夏秘书，带丹丹去买几身漂亮衣服吧。好的，老板。不用，老板真不用。没事的，丹丹，这个钱我来出。另外，我这房间挺多的，你也可以把孩子接过来一起照顾他。
啊，真的可以吗？老板，谢谢你啊。丹丹，跟我走吧。哎。丹丹，虽然你忘了我们小时候的约定，但我还是希望你能够过得好一点。从那以后，丹丹每天照顾我的日常起居，帮我洗衣服，帮我拖地，给我做饭。哪怕我下班再晚回来，也都能吃上一口热乎饭。丹丹要是没有结婚生孩子就好了。老板他对我特别的好，他说女孩子可不能只会洗衣做饭，所以他每天下班回来都教我工作上的事儿，还会带我去认识他的朋友跟客户。周末的时候，他甚至带我跟孩子出去玩。他对来来特别的耐心，我从来没有看见小宝那么开心过。戴总总是给我一种特别熟悉的感觉。直到那一天，这个玉佩怎么跟我的一模一样啊？难道原来他就是阿峰哥，难怪他对我那么好。阿峰哥，我找了你20多年，我没想到原来你一直在我身边。谁说我俩的过去尽在不言中？峰哥，峰哥，丹丹，你刚叫我什么？这是你的玉佩对吧？我已经看到了，原来你就是阿峰哥，你早就认出我了，对不对？那你怎么不告诉我呢？你知不知道我找了你20多年？丹丹，我是不是因为你现在是公司大老板了，所以你嫌弃我是吗？丹丹，你胡说什么呢？我之所以不告诉你，是因为你已经有家庭有孩子了，我不想打扰你。你误会了，来来他根本不是我的亲生孩子。老板，不好意思打扰您了，有点急事需要您处理一下。夏秘书，什么事啊？你快说。老板，是这样的，现在很多人觉得家里的洗衣机洗衣服洗不干净，洗完后的衣服还有异味，这是咱们公司的新品洗衣机槽清洁剂，着急您看一下，给定个价格。好的，这款洗衣机槽清洁剂啊，我自己家里也在用，它的用处可大了。我用它把洗衣机清洁的锃亮，哪怕是用了10几年的洗衣机啊，都是可以用它清洗的。如果你家的洗衣机很久没有清洗过了，里面的细菌比马桶还多，洗衣机的底盘滚筒呢有很多的污渍，里面有大量的脏东西，一定要定期清洁。咱们用的时候啊，直接往洗衣机里一倒，按正常洗衣服开关键，它是不需要浸泡的，就可以把洗衣机里残留的污垢、细菌清洗出来。洗完之后，夹角死角的污垢呢，全部被瓦解排出了，衣服洗完再也没有难闻的味道了，还有淡淡的香味。家里有老人小孩的都可以放心使用。这款产品啊，家家户户都用得上。那我今天就定一个划算的价格，今天下单7块9买1袋送2袋，到手整整3大袋，还给大家包邮到家。不是吧，老板？咱们的洗衣机槽清洁剂不仅可以把洗衣机清洗得干净，洗完后的衣服干净又好闻。您确定就定价7块9，到手整整3大袋吗？我确定，但是还不够。大家都知道啊，这内衣裤要跟其他的衣服分开洗，所以我还给大家上了一款内衣专用洗衣液，用它洗完的衣服啊，香香的、软软的，穿起来干净又卫生。这样吧，
我今天就给大家准备一个更加划算的组合套装，想要的家人们可以点击我下方头像进入主页商品橱窗，或者点击我下方头像进入直播间下单。8袋洗衣机槽清洁剂，外加上2瓶内衣洗衣液，一共到手10件套，只要19.9块。今天下单全部给大家安排包邮到家，排的越多还越划算。夏秘书，你去安排吧。老板。8袋洗衣机槽清洁剂，再加2瓶内衣专用洗衣液，一共到手10件套，只要19.9块，这也太划算了。好的，我现在就去安排。丹丹，你刚才说来来不是你的亲生孩子，是什么意思啊？前些年我去一个山区支教，那个地方发生了一场特别大的洪灾，很多的房子都被冲塌了。来来的亲生父母也在那场洪灾中发生了意外。你不知道，当时那个孩子他才2岁多，哭着吵着要爸爸妈妈，让人看了实在是心疼。我于心不忍，所以就把他收养了。这些年一直把他当做自己的亲生儿子对待。原来是这样，丹丹，那这么说来，你还没有结婚了？我怎么会结婚呢？我这些年我连个恋爱都没谈过。你小时候不是跟我说好了，等我长大了要娶我的吗？从来没有忘记我们小时候的诺言啊。丹丹，我也是，我这20多年来也一直都在找你。咱们走。走，去哪儿啊？咱们俩接来来去。从今以后，我会好好照顾你们的。爱江山更爱美人。一个个给我站好了！你看看你们都像什么样子？老板马上就要出差回来了，我要好好整顿整顿你们。夏主管，我们这最近没犯什么错吗？就你长了张嘴呀！我说的就是你，头发留那么长干什么？罚款200。啊，夏主管，这就要罚200？我让你交就交，你再多说一句，收拾东西给我滚蛋！别，夏主管，我交。拿了吧你！算你小子识相，滚去上班。好的，夏主管。还有你，上班时间你给我穿个拖鞋过来，罚款500。夏主管，那他刚刚不都才200吗？我怎么就500了？你嚷什么？我说几百就几百，你交不交？我……哎呀，你交了得了。给，还不快滚！夏主管，我这也有500啊，这个是我孝敬您的。算你小子懂事儿，以后啊，我会多关照你一点。上班去吧。好嘞，夏主管。龙丹丹，你要去哪呀？夏主管，我真没钱，我这刚来实习1个月，工资都还没发呢。你还知道你在实习呀？你想不想转正啦？想，当然想。可是，你看我一共就这么点钱。哼，真不愧是农村出来的，一股穷酸样。拿过来吧你！我告诉你啊，这些钱不够的，我从你方案奖金里扣。方案奖金？吴秘书，在。这个所谓的夏主管是谁招进来的？老板，我也不清楚啊。那你去调查一下。好的，老板。夏主管，你之前说我做方案给我奖金，可是我都给你做了那么多方案了，你1分钱也没给我呀，你这工资也没发，我奶奶还在这钱看病呢，你奶奶生病关我什么事啊？她能治就治，不能治就让她去。哎，你哪冒出来的？没见过你啊！夏主管是吧？不好意思啊，我是新来的。新来的是吧？那你现在迟到了，你知道吧？迟到了吗？夏主管，
咱们公司上班时间不是9点吗？现在才8点半呢。所以说啊，你这个新来的什么都不懂。9点上班是公司的规定，8点是我的规矩，所以你今天迟到了，罚款500。行，夏主管，我下次不会再犯了。来，这里有2000块钱，是孝敬您的。行啊，你小子挺识相啊，以后在公司啊，我罩着你，上班去吧。行，谢谢夏主管。走吧。表哥，夏夏，又搜刮了不少啊。是啊，表哥。哦，对了，今天来了个冤大头，给了我2000呢。表哥，这些是给你的。表妹懂事啊。不过我听说老板最近快回来了，你得低调一点啊。没事的哥，我最近啊提交了那么多方案，我可是公司的功臣啊，就算老板知道了，也得让我3分。行，你好好干。不过你得让那个龙丹丹把嘴给我闭牢了。知道了哥，我办事儿你放心。小姑娘，你是叫丹丹吧？我是，不过这可是老板的办公室，你怎么能随便进来呢？一会儿要是被夏主管知道，你又要罚钱了。你放心就好了。我刚才听到你说你帮夏主管做方案，是怎么回事啊？是，我来这1个月，公司大大小小的方案都是我做的。全都是你做的？老板，吴秘书，调查清楚了没有？调查清楚了，夏主管呢是耿经理的表妹，是他叫进来的。这样，你把他们2个叫到我办公室来一趟。好的。原来您就是老板呀，老板，您可算是出差回来了。丹丹，你别着急，这件事情我已经清楚了，你们所有受的委屈，我今天一定帮你们讨回公道。另外，我问你，你最近帮夏主管做了什么方案？老板，我这1个月做的方案太多了，不过最新的一个是那个钉金家务手套的方案。钉金家务手套的方案是你做的？丹丹，你看一下，是不是这个方案？对，就是这个方案。当时夏主管还答应说给我500奖金，结果他1分钱也没给我。岂有此理！嘿，你小子，还有你们2个怎么在老板办公室啊？一人罚款500。夏主管，这个钱你怕是罚不了了。这个公司就没有老娘罚不了的款。老板，你找我啊？表哥，你说他谁？这是我们公司的老板戴总啊。耿经理，你来我们公司也有10几年了吧？那咱们公司用人的标准你应该很清楚。我问你，你凭什么把你表妹招进来？老板，我表妹她可是海归高端人才，这公司大大小小的方案都是她做的。海归高端人才。夏主管，咱们公司最近爆卖的钉金家务手套的方案，听说也是你做的。是的，老板，那个方案是我熬了3天3夜做出来的呢。那行，可真是辛苦你了。是这样，我下午要去拜访客户，推荐咱们这款产品。既然这个方案是你做的，来，成品已经出来了，你把它的痛点卖点给我好好的介绍一下。介绍产品啊，表哥。介绍啊。老板，这个就是那个什么家务手套，意思就是你干活的时候戴，不干活的时候也可以戴，你开心就好。好一个高端人才啊！丹丹，来，你把这个产品
给咱们的夏主管好好介绍一下。好的，老板。老板，这每天啊，咱们都得吃饭，每顿呢都得洗碗。可是长期泡水、接触洗洁精或者清洁剂啊，是非常伤手的。所以建议大家，不管是洗碗还是做卫生啊，都要佩戴手套。这是我们公司今年全新升级款钉金手套，我已经提前试用过很久了。这款手套呢，它的薄厚适中，戴起来非常的服帖，不仅可以保护我们的双手，还不影响干活。像平时刷个锅、洗个碗、做卫生呢，都可以。而且它做了加长的处理，收紧了袖口，脏水油污呢都不会倒灌。手指间呀都是防滑的颗粒，手感特别好，不怕打滑。像中途接个电话、玩个手机都是很灵敏的。而且它是食品级材质，可以放心的直接接触食物。像平时咱们戴着这个手套和个面、拌个凉拌、包个包子、吃个海鲜都可以的，既防水又防油。关键呀，它还不是一次性的，用完之后用水洗一洗，下次还能接着用，并且它质量很好，无论怎么扯怎么拽啊，它都不会坏的。不过老板，这么好的质量，我不知道您是怎么定价的？咱们这款钉钉家务手套啊，非常的实用，家家户户都用得上。那我就给叔叔阿姨们定一个亲民的价格吧。原本9块9 10个的钉金家务手套，今天买10个送10个，9块9到手整整20个，还给大家包邮到家。什么老板？9块9到手20只，这一只算下来呀，还不到5毛钱，太划算了。哦，对了，老板，今天呢，我还给大家准备了家庭必备油污镜，它可以深层清洁、软化、瓦解油污油渍，像油烟机、灶台、排风扇、瓷砖、玻璃等地方都是可以使用的。而且它还是植物提取，不仅可以快速分解油污，还气味温和不刺激，搭配我们的钉金手套去使用，再合适不过了。老板，要不您做一个更加划算的组合套装吧？丹丹，你说的非常有道理，那我就给大家做一个实惠的套餐吧。想要的家人们可以点击我下方头像进入主页商品橱窗，或者点击我下方头像进入直播间下单，19块9到手整整20个钉金家务手套，外加2大瓶的油污镜，整整22件套，拍的越多还越划算。今天下单全部给大家安排包邮到家。丹丹，这个方案的确是你做的，而且做得非常漂亮。这样，从明天开始啊，跟经理的位置由你来做。老板，真的吗？什么真的假的？老板，你不会再跟我开玩笑吧？他能坐我的位置？跟经理，我出差的这段时间，我原本是希望你帮我管理好公司，结果你是怎么做的？让这种阿猫阿狗来我们公司当主管，还纵容他窃取别人的劳动成果。我限你们俩今天之内把这个方案的奖金10万元原封不动的还给丹丹。表哥，闭嘴！老板，这个钱我们今天就还，一定还。你还就行。另外，耿经理，你知不知道你这个表妹在咱们公司横行霸道，随意克扣员工工资？老板，这种事儿我怎么能知道啊？表妹，你怎么能做这种事情啊？老板，你放心，一会儿我就把他给开除了。表哥，那些钱我可都分了你一半的。闭嘴吧！行了，你们两个不要在这狗咬狗。我真没想到啊，耿经理，我不在公司的这段期间，你们两个竟然狼狈为奸，各种压榨员工。这些钱我会从你们俩工资里扣。另外，麻烦你们两个现在去人事部收拾好东西，给我滚蛋！老板，别呀，我知道错了，你再给我一次机会吧。给你们机会？你们两个在抢夺丹丹方案的时候，想过给他机会吗？在欺负我们的员工的时候，想过给他们机会吗？你呀，好好回家想一想，这一撇一捺的人字怎么写？先学会做人，再出来做事。滚！丹丹，丹丹，我妈来了。阿峰，你们来了。阿姨您好。丹丹你好。丹丹，到底什么事啊？非要我妈来了你才说。阿峰，咱们俩谈恋爱也有3年了吧？是啊，咱俩在一起都3年多了，你呀，始终不答应我的求婚。阿峰，我今天把你和阿姨叫过来呢，其实就是想商量一下我们的婚事。商量我们的婚事？太好了，丹丹，你终于愿意嫁给我了。
不过阿峰，我有一个条件，如果你跟阿姨能同意的话，我现在就可以跟你去领证。什么条件？丹丹，是彩礼吧？你尽管说。不是的，阿姨，不是彩礼，彩礼我是1分也不会要的。不是彩礼？哦，那是房子和车子吧？丹丹，你尽管说，我们呀都能满足你的。阿姨，也不是房子车子，我图的是阿峰这个人，那些身外之物我都是不在乎的。丹丹，那你的要求到底是什么呀？就是啊，丹丹，你有什么要求你就直说呗。阿峰，阿姨，我的要求就是我要带着我妈一起嫁过来。什么？带着你妈一起嫁过来？就是啊，丹丹，我从来可没听说过还有这种事儿啊。再说了，这法律也不允许啊。阿姨，你误会了，我的意思是，我嫁过来的同时，我要把我妈一起带过来。其实，我妈，她是我的养母。我从小就被自己的亲生父母给抛弃了，是我的养母，她一个人含辛茹苦地把我养大。她那个时候刚把我领回家，其实我养父是不同意的，为此他们还大吵了一架。可是不管我养父怎么说，我养母她都坚持把我留下来，所以养父他大发雷霆，就抛下了我们，离开了家。我的养母，她怕我受欺负，所以她这一辈子也没有再婚，也没能有个自己的亲生孩子。她只是个农村人，也没什么文化。为了能给我提供更好的生活，她一边种田，还一边打着各种各样的零工。她为我吃了不少的苦。几年前，她送我去城里上大学，可是回来的时候，她发生了意外，她的双腿再也站不起来了，她的后半生就只能在轮椅上度过。要是没有我的养母，就没有我的今天。她照顾了我的前半生，所以我必须要照顾好她的后半世。这是我唯一的要求。我这辈子不管走到哪里，我都要带着我的养母。阿峰，阿姨，如果你们不能同意的话，那我这辈子也不嫁人。原来如此啊！可是孩子，阿姨，没事的，你们不同意也没关系的。我知道我这个要求实在是太过分了。孩子，你误会了，阿姨不是这个意思。老板，夏秘书，什么事儿啊？老板，是这样的，这每天都要吃饭，每顿都要洗碗，可是长期泡水、接触洗洁精或者清洁剂是非常伤手的，所以呢，建议大家不管是洗碗还是做卫生都要戴手套。这个呢，就是咱们公司的新品丁金家务手套，找紧您看一下，给定个价格。以后公司的事儿就交给我儿子来处理。阿峰，来。好的吗？这款丁金手套啊，我自己家里也在用。它的厚薄很适中，戴起来非常的服帖，不仅可以保护我们的双手，而且不影响咱们干活。像平时我们刷个锅、洗个碗、做卫生都是可以的。而且呢，它做了加长的处理，收紧了袖口，脏水油污都不会倒灌。手指间呢，全部都是防滑的颗粒，手感特别的好，不怕打滑。咱们干活的中途呢，接个电话、玩个手机都是非常灵敏的。关键咱们家这款是食品级的材质，能够放心的直接接触食物。平时咱们可以带着它和个面、拌个凉拌、包个包子、吃个海鲜都是可以的，既防水又防油。关键呢，它还不是一次性的，咱们用完之后拿水洗一洗，下次可以接着用。
它的质量也很好，不管咱们怎么扯怎么拽，它都不会坏，不会变形。这样吧，为了让家家户户呢都能用上咱们的产品，我就给大家定一个实惠的价格，原本9块9到手10只的丁金家务手套，今天再给大家多送10只，9块9到手整整20只，还给大家安排包邮到家。不是吧，戴总，9块9到手整整20只，核算下来1只还不到5毛钱，而且它还是可以重复使用的。您确定就定这个价格吗？我确定，但是还不够。我今天还给大家准备了家庭必备品油污净，它可以深层清洁、软化、瓦解油垢污渍，像咱们的油烟机、灶台、排风扇、瓷砖、玻璃等地方都是可以使用的。关键呢，咱们家这款是植物萃取，不仅可以快速的分解油污，而且它的气味温和不刺激，搭配我们的丁金手套啊，再合适不过了。这样吧，这些产品呢，家家户户都用得上，那我就给大家上一个更划算的组合套装吧。20只丁金手套搭配2瓶油污净，到手足足22件套，只要19块9，拍的越多还越划算。今天下单呀，全部给大家安排包邮到家。夏秘书，你去安排吧。戴总，20只丁金手套再加2大瓶油污净，一共到手22件套，只要19块9，这也太划算了。好的，我现在就去安排。阿峰，阿姨，你们家条件这么好，我却还提出这种要求，是我配不上阿峰。阿姨，我先回去了。哎，等一下，孩子，你的要求呀，一点都不过分，你是个好姑娘。阿姨呀，不仅同意你的要求，还非常认可你这个有情有义的好儿媳。没错，妈，我能遇上蛋蛋这么善良又孝顺的姑娘，是我的福气。这该走的流程，该给的彩礼，咱都得安排妥当了。3书6聘，明媒正娶，一样都不能少。对对对，一样都不能少。蛋蛋呀，把你妈接过来吧，由我来照顾。阿姨，蛋蛋呀，你看阿姨年纪也大了，也该退下来了。以后我的公司呀，就交给你们2个人来打理。等你妈过来以后呀，我们2个还好有个伴呢。阿姨，是我妈说的对，走，咱俩现在啊就把咱妈接回来。儿子儿媳妇儿，早点回来，妈呀，在家做好饭等你们。年轻而已